小河旁，来了一支小乐队。乐队里呀，有小熊、小猴、小长颈鹿，还有红毛狐狸。河中有座岛，岛上长棵树，树上结满了桃。小鸟看见了，它叽叽喳喳，忙把喜讯报。 要吃桃儿，得过河。哗哗的流水挡住了路。怎么办呢？啊，小鸟飞上树，忙把桃儿抱。 小猴最灵活，它拽住长藤想荡过河，哎呀，真危险呐！哎呀，多可惜呀！这么好的桃儿，看得见吃不着。 风儿吹，竹子摇。小猴想出办法了，拔根竹子好搭桥。大家一听都叫好。乘机偷懒睡大觉。大伙儿忙得欢，狐狸会偷巧，小小的竹叶拎一片儿，装模作样，真可笑。 这么架，那么搭，别人苦苦干，他在一旁指手又画脚。哎呀，这边这边这边，啊，那边那边，1、2、1、2、1、2，成功了，成功了。 小和尚搭起了小竹桥，大家高兴的活蹦又乱跳。狐狸在想什么呢？甜滋滋的桃，我该吃个饱。小鸟招呼大家排队齐过桥，1、2、3。小小的狐狸真狡猾，引开了大家，自己抢先跨上了桥。 再见，亲爱的朋友。哎，你们过不来了。吃了桃，还乱丢核儿，气得小鸟发了火。狐狸得意忘形，捧着肚子大声笑。小鹿气得直跺脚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！小猴有了新高招，大家听了拍手笑。 过了河，拆了桥，你就不想回来啦？你们只会狐狸，我拆桥没记忆，不管你嘴巴甜如蜜，大家再也不理你。哎呀呀，哎呦呦，哎呀呀，哎呦。 他一听，忍不住笑。桃儿，留给你自己吧。瞧嘛，你也自己造。再见。大家再也不理你。哎呀呀，哎呦呦，哎呀呀呀，哎呦呦，大家再也不理你，不理你，大家再也不理你。 翠竹水中游，狐狸得了救。抬头岸上瞧，原是朋友旧。